今天磨多装，你有意见没有？你反应多，你开始呀！大、中、小，那我就开始了。开始啊！先吃左边，先吃右边。小心你的牙！造孽！真香！终于到我了吧？哟，都咋了，干杯！这个荷包蛋、小鱼仔、鸡皮叶子，你们谁先选？爸爸早就跟我说了。做人凡事不能看表面，那你选选这个。我想给你吃个耳包子，这下面肯定还有货。对不起，我爸没听你的话。没事，我不怪你的。怎么感觉哪里不对呀？那我随便选一个了。我实在吃不惯鸡皮叶子，这个给我行不行？哎，阿秋，大鱼不言谢，走你！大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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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鱿鱼！快烤的鸡皮是真好吃，两个大鸡腿。不吃，这个哥哥他这肯定是死给这个鸡太美，怎么又是给这个鸡逼你？我就要这个，原来是三个鸡巴，坏巴子。
你们这辈子都没吃过啥，你们自己看着办。真的吗？这个，这个，哎，不选不要碰。哎，什么二五八万四？这什么玩意儿？哎，没吃过是这玩意儿，好期待我等一下能吃到啥。这就硬菜，那硬菜在我这个里面。这个红色的盖子，这个白色的盖子，这个绿色的盖子，你们怎么选？这个红色盖子这么甜，它是有点甜。不要，这个白色的盖子，是我儿子的回忆。你配吗？哇！那我选这个绿色的。哎呀，这两个鸡腿，粗麻。我也不知道，我怎么你知道吗？这里是，暂停抢救，暂停抢救，吃饭。这孩子皮子怎么吃吧？不专业，不好玩。今天收到消息，我家破死你！你那个消息怕是两元店的吧？大螃蟹腿呢？Good job!
的，不多说了。黑金棒，我不说话，你们两个自己解决。就你这个智商，说话有用吗？我来，明天见。咦，我不要，一斤肉应该是好吃的牛肉，这给你。你不要，我也不要，我就要这个硬货。哎，哦，我要一斤肉。哇！差不多命，大货！
这个还是好的。哎，哎。